厨工作人员忙着备料，海鲜、米糕、石斑鱼、鲍鱼开煮，送进蒸笼，要在中午前准备32桌的料理，可不是小工程。他们早早就开工，同一时间也有人陆续回娘家，每一个人都大包小包，预计要常住一段时间，跟许久不见的家族成员好好聊天。这么早回？对啊，才比较不会塞车。我是在北部，北部当时回来，今嘛回来。台中太平区车龙埔地区增加，26年来各地宗亲大年初二都会回娘家，除了921地震隔年以及疫情停办之外，每年几乎都是风雨无阻一起参加家族盛会。这次年龄最长者会有100岁的爷爷，最年轻的只有满月的婴儿。这次家庭同聚，辈分至少相隔5代。今年准备一桌6000元的菜色，预计中午席开32桌，晚上还有15桌。内门是宗婆塞的故乡，每逢农历春节的初二，娘家宴已经迈入第10年。在今年特别加码到举办400桌，宗婆塞从凌晨4点左右开始准备。来听宗婆塞的说法：回娘家置办的是400桌，有5个厨师，一个厨师负责80桌，那大概人力在15到20人之间。对对对，那我们这边内蒙的板德是非常有名，那我们大概的主要那个拿手菜都是南宫鱼肉菜，就是那个鱼翅跟蹄膀，过年吃蹄膀就是卡口会使把钱炸入袋口安尼。今年的娘家宴桌数增加，也因应原物料的调涨，也因此每桌的价格微调了1000元。不过一推出还是秒杀的光景，包括蹄膀等知名的宗婆塞菜色全部端上桌，要让民众吃美食也讨个吉利。